检查低压漏、高压管漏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开始维修台冰柜，客户说不制冷，先了解一下。后面先拆出来。客户说插上电，旁边接的边很少，还不确定有什么问题，先了解一下。把电插上，插上电，压缩机马上有震动。这一条回气管有一点冰冷，还不确定它的故障点。看一下里面的高压管，好多地方生锈好厉害。里面高压管好多地方生锈了，用洗洁精先测试生锈的地方，看它有没有冒泡泡。只是先测试。洗洁精测试了前面的地方，生锈的地方没有冒泡泡。摸一下压缩机，压缩机它的工作是正常的，一直在震动。想要冰柜制冷，压缩机插上电又震动5分钟以上才是正常的。看一下它的档位，2档是冷藏室，客户这个冰柜用来放菜用的。压缩机一直震动，压缩机一直震动，把电拔了。先检查高压管漏了还是低压管漏了。这个位置有点点凉快，证明它的管路是没有堵的。如果堵了，没有一点冰冷的，制冷剂全部放出来。不能直接焊接，直接焊接它会爆炸的，有热胀冷缩的原理。先把里面制冷剂全部放出来。冰柜里面有一点点冰冷的，具体高压漏、低压漏还不确定，高压、低压同时检查漏点。把这个位置割开。用砂纸打磨好。压力表这个口先打开，这个位置焊接好。
用水把它冷却。这里到这里是同一条管的，就低压管；这个位置到这个位置就高压管。干燥过滤器把它们隔开了。等一下插上电，把压力放到 1.2 左右，测试冰柜里面一条管，又测试2个小时以后，如果表征它里面的压力不会动的，证明低压管是好的；如果表征里面的压力往下走了，证明低压管漏了。开始测试，找出它的高压漏还是低压漏。把电插上，气开始过来。这个地方没有焊堵，它的气才会出来的。如果焊堵了，表征它是不会动的。扭到最紧，看着表针的压力，把电拔了。表针的压力再上升，压力在 1.5， 先加下它的外面，裂开，加下它的里面，外面剪断，这个地方开始封口，等于一条管内放入 1.5 的压力，测试漏点，焊接好。用水给它冷却。表针的压力在 1.5， 先放到一边。高压管继续查找它的漏点。这个位置裂开，这里到这里同一条管的这个口先封住，这个位置接一个压力表，又用外面的压缩机把气打进去，这个口封住。砂纸打磨好，这里是铁的，又加做焊粉，又用铁焊条。先给它冷却一下。外面把压缩机接好，把管路接好。表针的压力等一下打到 1.5 左右，高压管把压力打到 1.6， 用洗洁精。低压管2个口给它检查，高压管2个口给它检查。保证4个口没有冒泡泡就可以了。
放了洗洁精，4个口，没有冒泡泡。又测试2个小时以后，表针没有往下走的，证明没有漏。如果表针往下走了，证明有一个地方漏了。又检查才能知道。冰柜检查低压漏、高压管漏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测试了几个小时以后，低压管的压力变成 0.3， 低压管漏了。维修低压管就可以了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